鱿鱼包饭，看这么大，跟大糖衣炮弹似的，从哪个吃呢？吃这个吧。哎呀，我家阿姨和敏姐的杰作，这俩人太能研究了。里面这炒饭味道刚刚好，还有火腿呢。吃饭吧。吃五花肉了，看这个肥不肥。
这个脱骨大肘子啊，还是蒜泥。